尽愁，记忆落山，你我若见乱了谁眉眼，兜兜转转无事出现，却难辨世间真假，时间尽头与你相守无所求，蓦然回首，时光搁浅凝春短，风雨凄寒驻足石板，谁泪流满面，长夜漫漫深深轻叹，唱不尽凌氏为夺君宠，行栽赃嫁祸之事，现证据确凿，命其出府回家反省，非召不得回。我先看到的。哎，哥，干嘛？这是在一起，万一被人看到怎么办？怕什么？看见就杀了。哎，你，哥，你来一起到底干嘛来了？你告诉我嘛。来，机密。行，反正你不说我也能查得到。你不准添乱啊。我怎么可能添乱呀，我来就是为了帮你来的。哼，你这次出来阿爸知道吗？又是偷偷跑出来的吧？那人家没来过一起，好奇吗？你急什么呀，一起早晚都是咱们的囊中之物。那可不一定，敖哥哥那么厉害。行，他身中狼毒，就算再厉害也得受我操控。控制了一齐，哼，大影唾手可得。哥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不许杀他。你怎么总是胳膊肘往外拐啊？我不管，反正你要是杀了他，我就和你断绝兄妹关系。嗯。哎，好好，不杀他。等哥哥屠了城，废了他的身手，才能好好陪你玩。屠城？哥，若是真占了一齐，让他们当奴隶便好，不用全杀了吧？卑贱的一齐人根本不配跟我们生活在同一片土地上。你还小，这些你都不懂。既然来了，就让黑云黑雨好好陪你玩几天，不要暴露身份。玩够了就赶紧回去，不要总是把人家当小孩子啊。哎，不就是比我长了几岁吗？脑子还不一定有我好使。你打吧打吧打吧。嗯，切，你又去哪儿啊？我告诉你。对，黑云黑云，跟着公主。快，等等我呀。
赏你的。谢谢。哎，吃吧。黑云黑雨，别吃肉，喝。好，来，来，哎呦。哎，客官，请问您来点什么？鲜凉护肠。哎，好嘞。哎，客官，请问要点什么？一碗素面。素面，好嘞。素面，在我们那儿，素面不是给牲口吃的吗？对不住了，我们家主子喝多了。是谁喝多了？我还要喝。别喝了，小公主。这里已经是一级的境内了，道些声事短。怕什么？不就是喝个酒吗？小公主真的不能再喝了。别管我。你们说那个人是不是长得特丑，连吃饭还戴着面纱？嘘，小点声。嘘，我偏要看看他生的什么样子。小子，你这面一点荤腥都没有，能吃吗？你看，你把面纱摘下来，我就把肉给你。不必了，我不爱吃肉。瞎说，哪有人不爱吃肉的？是不是？是。你别不好意思，我很有诚意的。现在肉给你了。让我看看你的样子。哎，松开你的手！站住！今天我定要看看你生的什么样子。是毒焰。公主呢？剑马优，喂，我们又不是卖马的。喂，我叫玲，你可记住？时间尽头与你相守。